一坐下就习惯跨上另一脚，常常翘脚，容易造成骨盆倾斜，严重还会引发心血管伤害。气候变迁的冲击加上人为开发影响，全世界有53%的湖泊正在慢慢缩小中。母子俩因行动不便无力清扫，自己动员清出了10多吨的垃圾杂物，找回清净的家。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5月20号的大爱夜安新闻，我是吕思萱。进入梅雨季呢，台湾的天气可以说是变得相当不稳定。这两天呢，受到锋面的影响，北部和中部地区可以说是大雨下不停。今天新闻首先带您关心的就是天气信息。先来看到今年第2号台风马华是在下午2点的时候生成，而目前呢是以每个小时4公里的速度持续朝北北西的方向前进。气象局表示，马华台风呢距离台湾的距离还非常的遥远，它的影响程度有多大，以及之后的路径呢，都还有待进一步来观察。不过这两天呢，因为大雨的情形，在各地也酿成不少的灾情。今天下午呢，新北市的淡水老街就出现了道路积水，水淹到脚踝的高度。区公所呢是紧急出动了抽水机来进行排水。专家就表示哦，主要是受到气候变迁的影响，最近几年呢，经常发生断岩时的强降雨，尤其呢是当雷达回波图上出现了烟囱云的时候呢，就会更容易发生强劲对流的好雨。梅雨报道大雨小雨不足为奇，但中央气象局释出一张雷达回波图，点出好雨制造机烟囱云，引发不小好奇与讨论。就是一个强对流，然后它整个画面上看起来就像烟囱一样，不断的从一个点发出，然后就是往某一个方向移动。原来下雨是热空气上升，遇上低温形成降雨，但高空中若同时跑出水平或者开口在右的分流强风来插一脚，那么对流的影响力将会没完没了。所以它会让这个高空的这个云啊，对流云长出来之后，它会往下游去扩散。水平强风从尖端处将对流云向外推送，下雨范围不断扩张，同时尖端还会源源不绝产生新的对流，拉长下雨时间。对比一下，真的就像天空有一只大烟囱，不断冒着对流的能量。烟囱云冬天少见，容易在梅雨或台风季。有意思的是，它的方向还有地域性。以台湾来说，雷达回波图多半呈现小雨的符号。在我们台湾附近的上空的这个气流，大部分来讲的话是偏西风的情形是比较多的，也就是呢，风向是从西吹到东边，这样的一个气流是比较多的。台湾地质脆弱，下雨难，但不下雨日子也苦。南部水库能不能满足？这次还得靠烟囱云大显神威，让雨神同行的日子能够再多一些。大爱新闻王以谦、叶怡玲台北报道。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不知道您有没有翘脚的习惯呢？医师表示呢，翘脚的时候呢，其中一只脚就必须要承受另一只脚的重量以及压力，长时间下来呢，就会容易造成我们的骨盆歪斜、椎间盘突出，而在这个情况之下呢，其实是加重了我们膝盖的负担，最后有可能会引发退化性的关节炎。医师也表示，如果真的想要翘脚的话，最好不要超过10分钟。许多人都知道翘脚不是好的坐姿习惯，但还是改不了。会脚麻，身体背这边也会觉得很僵硬，所以其实翘脚脚对身体不好，这我们都知道。就是忍不住。对，还是会忍不住。一旦翘脚过久，将使肌肉与韧带不堪负荷，受伤影响的范围包括腰部、大腿、膝盖，甚至整个下半身。不只是我们动的是髋关节附近的肌肉，其实我们动的也是骨盆的肌肉。骨盆其实是除了旋转之外，还带一点扭转跟一些上倾，所以相对的，你的腰部的肌肉其实在翘脚的那一端就会稍微的比较缩短。那意思就是说，右边的肩膀就会稍微低一点点。它其实是整个腰部到胸部，甚至到肩膀都会有一个联动性的影响。翘脚时可能导致膝盖退化磨损，罹患退化性关节炎、腿部静脉曲张及下半身水肿。另外，骨盆的肌肉紧绷，严重的话影响大小便功能，造成脊椎侧弯，也有椎间盘突出的风险。腓骨是在外侧的，如果我是右脚翘到左脚去的时候，是不是刚好这个地方就跟左脚重叠压着它？时间久了以后，他的血液循环根本没有办法过去的，那是属于轻微的，等一下就会好了。严重的话就是2个小时以上嘛，
引起运动神经的问题，连肌肉都会无力的。医师表示，想翘脚是想伸展疲乏的臀肌，但要注意不能让身体歪斜一边，而且时间最好不要超过十分钟。大新闻蔡佩颖、邓盈中台北报道。高雄凤山呢，有一对母子相依为命，他们住在一间老公寓里头，两个人因为行动不方便疏于打理，所以呢整个家都是堆满杂物的状态。慈济呢在得知消息之后，动员了将近有40位的志工来协助清扫，要帮助母子两人能有个干净舒适的家。客厅堆满杂物，弥漫异味，头发斑白的老母亲就坐在沙发上清晨休息，看了令人很不舍。往里面走，阳台都是尘土，看得出来很久没打扫了。打开房间，房门都快推不开，因为里面是堆积如山的垃圾，还有厨房也都是过期食品、坏掉故障的家电，满布尘土。母子居住在这样的环境下，让慈济志工们毅然决然的要彻底打扫，还给这对母子一个干净的家。一边清一边扫，还要一边刷洗。屋内每个角落都清出了一袋袋的垃圾，分类后分装到垃圾袋。志工们在接驳，从五楼搬到楼下，最后由垃圾车载走。这么一打扫，清出了10多吨的垃圾杂物，环保回收车来回共跑了3趟才载完。近40位的志工手脚并用，为这对行动不便的母子把这个家里里外外清理打扫了一遍。放眼望去，真的好干净。你老欢喜，我就欢喜。大家拢欢喜啦。老母亲感念志工们的付出，脸上满是笑容。我们志工第一天来看他揪着脸呢，然后这样沟通，他笑了，我们志工好开心哦。你们能够付出啊，他能够配合，这个才是最圆满的。清理打扫后，母子俩居住的家改头换面，满心欢喜的道感谢。一句句感恩，让志工的疲惫一下子全都烟消云散了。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李素月、林初汉、杨秋展，高雄报道。英国伦敦呢，有一座全世界最大的千年种子库，这仿佛就是植物版的诺亚方舟。从2000年千禧年成立到现在呢，里头已经存放了多达25亿颗的种子，有超过40000种的不同物种。而这样的情况呢，也让千年种子库被称作为是世界末日金库。号称世界末日金库的千年种子库银行位于英国伦敦近郊阿丁莱，冷清寂寥的乡村配上一栋栋防爆、防洪、防辐射的地下冷冻库，这里成为超过40000个植物物种的诺亚方舟。千禧年成立至今，25亿颗种子安稳沉睡其中。Plant species are endangered for a number of reasons, through climate change, new diseases, exotic species, but mainly through land use change, and increasingly through climate change. So in the end, it is all human pressure. 各式各样颜色、形状和大小的种子来自190个国家，其中40%面临灭绝威胁。他们都有自己的身份证，登记着姓名、原产地以及加入银行库的日期。世界上近20%植物群通通保存在这。Quite often, many of them can be empty or infested with bugs or some kind of disease. So it's important for us to clean them as much as we can. We want to have the best quality collection possible, but also space in our bank vault is limited. We want to maximize the space in there. X 光扫描，一一排查病害，经过重重筛检工序。种子在零下20度低温能存活几百甚至几千年。联合国农粮署统计，自上世纪初以来，全球已丧失约75%的植物多样性。种子银行协助保存绿色财富，持续守护大地健康。大爱新闻骆泽静编译。意大利北部发生了世纪洪灾，有上万人流离失所。而在重灾区拉维纳呢，有一间博物馆现在化身为临时庇护所，安置了将近800位居民。在长街上画起橡皮艇，小镇宛如一片汪洋，房屋全泡在水中，许多居民有家归不得。原本摆满珍贵艺品的博物馆，换上一张张床铺，无处可去的民众有了安身之处。Sono coccolata, siamo coccolati tutti quanti, però mi sento male.
penso a tutto questo, a tutta questa acqua che sta uscendo, ma non solo per me, perché magari io sono anche tra le più fortunate, forse. 意大利北部艾米利罗马纳大区世纪洪灾，造成至少14人死亡，超过1万人流离失所。重灾区拉维纳一所博物馆紧急对外开放，摇身一变，成为约800位居民和150只毛小孩最好的避难所。Ma semplice, ho ricevuto una telefonata passata la mezzanotte che mi si diceva che il sindaco aveva pensato a Classis per mettere in sicurezza le persone e io ho risposto che in un quarto d'ora sarebbe stato aperto. Non c'era nulla di più, anche perché il mio lavoro è aprire i musei per il pubblico. 不少志工加入赈灾行列，从帮忙打点住宿到发放热食，用行动取代慰问，陪伴居民度过焦虑而漫长的时刻。Un sacco di volontari che stanno gestendo tutti gli aiuti arrivati tramite canali social, quindi Instagram, Facebook, quindi la grande importanza della comunicazione. Comunicazione che è servita soprattutto per convogliare le persone in questa che è una struttura museale. 洪水来势汹汹，居民生活陷入一片混乱。患难下的真情为充满文艺气息的博物馆里注入满满温暖。大爱新闻王家正编译。马来西亚柔佛州呢，在三月发生了严重的洪患，有好几座城市都受灾了。此际呢，在当地举办了祝福金发放，帮助上千户家庭。先休息一下，稍后马上回到新闻现场。河上望去的时候，突然一片骚乱。原来是船上厨房逃脱了一只家禽，正狂乱地朝对岸逃去。无情的追击者抓住他的脖子，兴高采烈地将他带了回来。我告诉厨子，我的餐食什么肉都不要了。如果我们虚心承认，人类不是唯一具有个性，不是唯一能体验喜悦、悲伤、痛苦、绝望的动物，我们就不会高傲地将剥夺动物生命视为理所当然。我们吃的肉是恐惧、痛苦、死亡的结果。我从此不再吃肉。可以跟我做朋友吗？可以带我回家吗？请告诉您的孩子，葡萄长在树上，但香肠不是。既然告别茹毛饮血，就不应吃肉才对。见其生，不忍见其死。闻其声，不忍食其肉。
欢迎回到新闻现场，这一节新闻先带您看到大中区吴亮义的《法水颂》演绎呢，七月底将会在彰化体育馆登场。今天呢，有1200多位志工，他们集结在后里联络处来参加集训验收。而台中慈乐团队呢，在院长的带领下，有将近200人报名演绎。平时呢，大家都是在医院里头练习，今天实地到后里来彩排，压力不小。整演绎动作，脚的方向与力道，手的高度和角度，一遍又一遍微调。从菜市场到这边一次，你们都不要比，我要看他们的记忆力有多少。集训力求完美，不同组别难易程度也不一样。台中慈济医院将近200人参加演绎，全都是高难度的 A 组。平时在医院练习，这两天到后里联络处实地走位。在慈院是这边的缩小版，也就是基本上只有一半而已。那阶梯基本上只有用线去贴，并没有用像它那么的立体感。找不到的话，大家伙伴都会互相帮忙。就是说，在练的过程能凝聚大家的一个向心力了。动作要做出来，更要把那个团队的精神要展现出来，而这个精神的背后，更要把上人的这份悲心，用实际的一个肢体的一个动作去呈现。中部的验收几乎都在及格的60分、70分，要把它拉到整齐就比较容易，因为那个拍点、Q 点、所有的旁白，让大家渐渐对法水会变成倒背如流。深入经文，全力以赴，过程中不少人遇到病痛考验，多亏中医师细心照料。地上的标线贴到手扭到的，对，然后就是可能我们的铁皮屋比较闷热一点点，也有中暑的，对，就是我们有各式各样，或者是彩排的时候跌倒扭伤的。它可以有整脊，那也可以放松肌肉，好，所以就是蛮适合带出来用的。难行能行，灵山大法会不散，继高雄之后大中区接棒，志工们一次次练习，一步步更接近目标。大爱新闻郭月玲、刘伯明、林新红台中报道。每年的5月到10月呢，是瓜地马拉的雨季，而这个月初呢，下了一场大雨，在佩勒西亚市呢的山区里头，有许多住家的铁皮屋顶呢都被大风吹走，于是呢，这家用品、衣服，甚至是床垫呢都被大雨淋湿了。而慈济呢，在接获市府的请求协助之后呢，志工随即展开了勘灾，并且发放了食物还有祝福金，要帮助居民渡过难关。有屋顶才是家的样子，因此政府发的新铁皮先做屋顶，有洞的生锈的旧铁皮就做墙吧。佩勒西亚市的山上好几个村庄，5月初遭遇一场狂风暴雨，慈济志工接获政府请求访视关怀。铁桶上放着空心砖和铁网，或者直接摆地上，就是露天厨房。捡了空瓶子装干净的水，必须省省的用。瓜地马拉雨季开始，短暂的放晴，风力还是很强。被雨水淋湿浸湿的家用品，顾不得铺排整齐，抢阳光曝晒。市府人员陪同慈济志工了解受灾民众的需求，经过5天勘查，通知31户到活动中心领取物资。每户家庭领取到8样食物、香皂以及毛毯、福慧床、祝福金，让原本屋漏偏逢连夜雨的窘境转而纾困，并且互相祝福10月之前的这个雨季平安度过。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吴慈田瓜地马拉报道。
马来西亚柔佛州呢，在三月发生了严重的洪患，有好几座城市呢淹水受灾。而慈济呢，除了动员志工来协助清扫，最近呢还举办了三场的祝福金发放，一共有1200户家庭受到帮助。顺着志工指引，有秩序地走到礼堂，三河港居民聚集在一起，等待慈济发放祝福金。在这场水灾，就能感受得到慈济在社会做出的贡献，为受到水灾的影响的灾民帮他们清理家园啊，慈济的提供那个现金卡，都可以帮他们减轻他们的负担。受极端气候影响，三月份时，南马柔佛州遭遇严重水患，三河港也是重灾区之一。麻坡慈济志工除了在灾后协助居民打扫、发放物资，如今也进行三场祝福金发放，有上千户居民得到帮助。今天我来拿这个祝福金呢，老实讲是帮我们很多，我也是很感恩。不管金额大小，就是这一份爱我们感受得到，所以我们很感恩。Hari ini macam terkejut dapat sumbangan yang tak disangka-sangka daripada Yayasan Suci. Sumbangan yang saya pun tak sangka dengan jumlah yang dia bagi ni begitu besar lah. Gitu terharu dapat tak banyak sikit dapat membantu semua penduduk, keluarga sikit-sikit yang terjejas lah dengan banjir. Dapat bantuan macam ni kan daripada Suci, syukur Alhamdulillah.Dapat jugalah saya beli apa-apa yang tak ada kan. Saya tak sangka dapat bantuan macam ni daripada bangsa lain, daripada agama lain. Saya memang tak pernah sangka. Mudah-mudahan semua mangsa-mangsa banjir Jaah dengan dapat bantuan macam ni, dia orang boleh mulakan hidup baru. 回馈社区，志工把温暖带给居民，互相扶持，期待大家日子越过越好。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徐世全、江妙珍、杨春燕，马来西亚报道。印度西部的古查拉底邦呢，是野生亚洲狮的唯一家园。而根据2020年的数据统计呢，当地呢只剩不到700只的亚洲狮，但是最近发现有越来越多的狮子，而且呢迁移到海边来栖息。当丛林之王变成了海滩之王，研究分析，亚洲狮的饮食习惯和狩猎模式呢正逐渐在改变。而保护区的狮子数量过多，导致呢狮子只能另寻领地。现在随着狮子迁出了保护区，民众也担心人狮冲突会因此增加。新冠疫情期间呢，慈济携手游戏平台 Pokemon 来合作，推动了教育数位化，孩子呢能在游戏中来学习知识，而这也成为防疫期间最重要的教育行动。2021年5月20号 ，Pokemon 防疫线上学习，慈济和 Pokemon 游戏平台首度合作推出防疫线上学习。我学到了关于一些新冠肺炎的知识。透过跟慈济的合作，不只有台湾的孩子受惠，还有海外防疫洗水上面，我们先推出这样的一个线上游戏，来增加大家的这方面的知识。网络学习无远佛界，在游戏里面我有学习到很多东西，有循环经济、气候变迁等等。轻松将玩这个 game，还可以说有别的课外的知识哦。五十流基本防灾工作，下列何者为错？告诉第二啦。志工宣导 Pokemon 网站教育，制赠笔电给清寒学子。我们家也有一台比较老旧的，使用上会比较困难。计时20分钟，加油！2022年1月，花莲 Pokemon 环保防灾 PK 赛在民意国小举行。总共去53个学校，然后累积100多个场次啊，这一场是最后一场。延续到今年 ，Pokemon 已成台湾、海外学生热衷的网络知识游戏。2018年5月20号，慈济柬埔寨联络点新会所举办启用和浴佛典礼。300多名会众和志工洗涤心灵。新会所会在金边市坡森址区，联络点负责人谢明勋无偿提供使用。2018年9月，柬埔寨会所首度举办义诊。
中医、内科和牙科照顾不同病患。平衡本体สบายใจแต่แซ่ยังบ้านช่วยปกติให้ปกติบ้านเล่นสนามอย่างยังให้ก็โดยเชียวคนปกติยังละคน爱不间断会所每年举办岁末祝福，志工还为朗哥勒色山的居民准备丰足物资。猫将可将สบายใจให้ประชาชนจับไอ้วิบัติอาหารจังสบายอย่างครูจังอ่ะ慈济人的身影好像在柬埔寨很多地方都看得到，那很感恩慈济为这个地方的付出。2017年5月20号，美国水灾发放现值卡。密苏里州4月底至5月初连续大雨侵袭，半数地区发生水灾。Thank you. Thank you. 圣路易慈济志工在红十字会议协助下进行勘灾，并接受灾民登记求援。I've never heard anything bad, but I've also never heard anything average. It's always just what an amazing organization you are. 本日由圣路易和芝加哥两地志工合作，发放急难救助金，帮助196户。My heart feels touched, very touched. You really, really stepped up to the plate to help us. I mean, you considering us family is a big touching thing to us. 基隆有一家书店，每个星期的5、6日是彻夜不打烊，这也成了基隆人的书香小确幸。先休息一下，稍后马上回到新闻现场。我是苦花鱼，我需要干净的水源，喜欢在激流岸石处蹦跳。人们用心哺育河川，与万物共享着一湾美好。苦花不再苦情，给鱼儿一条清净的河流。我是陈伯正，因为同理心，所以我就很自然的吃素。大概30年前吧，有一天我带我儿子到平林桥下去钓鱼，我从小就钓鱼，钓了一辈子嘛。那在那边钓，哎，又钓到了。那一条鱼溪里头的九斑嘛，它是这样挣扎的嘛。忽然嘛，那样呢？怎么会这样呢？那一条鱼的痛苦、怨恨、挣扎、无奈，那种痛，深深的痛，好复杂哦，全部跑到我这里来。拉起来之后，跟他说：“对不起啊，赶快放走。你看今天钓的鱼啊，拍谁哦？倒掉。”回家晚餐呢，有鱼，筷子停在空中，夹不下去。有一天吃肉松的时候，吃不下去，好像感觉到那只猪的痛苦。哎，算了。我发现我开始能够感受到周围人的心情，人的心念是有磁场的震荡的。竟然开始能够感受，互相善待之后啊，
我整个生活环境变成越来越舒服。欢迎回到新闻现场，明天的天气状况如何呢？接下来要把时间交给气象主播明君。气象看大爱陪您聊天气，大家好，我是林明君。今天持续受到锋面影响，天气变化大。先看到雷达回波图，黄色还有红色的区块都是降雨比较多的地方，包括了北部还有中南部的山区。气象局下午两点多针对新北市，三点多针对屏东，四点多针对彰化、南投、云林、嘉义、台南和高雄发布了大雷雨讯息，目前已经全部解除。而下午也发布豪雨特报，除了以上县市，整个中央山脉都有局部大雨。再来看到累积雨量图，今天到现在累积雨量最多是在屏东县雾台乡，超过152毫米，时雨量更高达102毫米。累积雨量第二多在新北市104毫米，时雨量也达到了55毫米。而这两张定量降水预报是明天早上八点到后天早上八点的预测，各地多云到晴，不过澎湖、金门和马祖有局部短暂阵雨，台湾本岛下午短暂雨，清晨到早上中南部也有局部的降雨。而周一白天降雨范围又会扩大了，特别要注意的是周一晚上到周二的清晨，几乎全台湾都会下雨，甚至西部可能会下大雨，新竹、苗栗还有台中这些红色区块要特别的注意。而在气温方面，明天各地高温都可能接近或是超过30度，周一这一天是最热的，几乎全台湾都会超过30度，而且台东还可能有焚风。还要关心台风动态，今年第二号台风马娃下午两点形成，目前是在台湾东南方3510公里的海面上，对台湾的影响大概一个星期后才会比较明朗。生活 Follow Me 为您掌握天气的重点，明天好天气部分地区还是会有短暂雨，空气品质各地都是良好到普通的等级。金门和马祖明后天清晨有雾或是低云，行车注意，搭机往返金门马祖也要留意航班的资讯。而这几天台湾下大雨，但是南部的水库雨量不多，还是缺水，要持续的节约用水，继续关心各地详细的天气状况。在全球暖化的冲击下呢，水资源是逐渐的在消失当中。美国有一项最新的研究就发现，全球一半以上的大型湖泊呢，在过去30年逐渐的缩减中，而且流失量呢是达到了220亿吨。当水源流失呢，就会造成土壤沙漠化，没有办法进行农作。接下来，连生物的栖息地和人类的活动都会受到影响。而全世界最大的湖泊里海呢，它是位在东欧和西亚地区的中间。它占全球湖泊的储水总量呢，已经超过了40%。但现在随着暖化和人为的影响，里海的面积已经开始削减了。到了去年，您可以看到，原先呢是湖泊的红色区域，已经变成了土地。现在科学家就警示，湖泊微缩呢，要呼吁人们重视减少温室气体排放的重要性。如果再不行动的话，未来有一天，可能真的就会面临到无水可用的困境。明媚山光，蔚蓝湖水，镜头拉近才发现，船部已经追不上消退的湖岸。普雷斯帕湖是巴尔干半岛海拔最高的湖泊，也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了生物圈保留区，却因为气候变迁快速缩水。类似的案例，你我都不陌生。50% of global freshwater lakes are exhibiting
declining trends in their storage and volume. 科学杂志一项研究利用卫星影像检视将近2000个大型湖泊以及水库，发现从上个世纪90年代以来，每年流失的淡水资源高达220亿公吨，相当于美国全体人民在2015年用掉的水量。Close to 50%, slightly less than that, of the trends, the factors driving the trends are human consumption and temperature. And the rest is with precipitation and runoff. Also, birds and many other species of animals, due to the hypersalinization of the lake, but not only, the increase of the desert created the sandstorms. 认为消耗极端例子之一就是咸海，湖泊缩减，周遭干旱化，又进一步加速蒸发以及衰退，面积只剩下原来的十分之一。此外，全球约三分之二的人为新建水坝也因为淤积越来越退化。Climate scientists generally think that the world's arid areas will become drier under climate change and wet areas will get wetter. But this study found significant water loss even in humid regions. 南美洲迪迪卡卡湖缩水主因就是降雨以及径流改变，而在高纬度地区，温度升高，冰层融化，直观下会觉得水更多，湖泊更大。其实水面直接接触大气，流失反而更快，还可能有藻类大爆发等连锁效应，影响到水质，也让已经珍惜的水资源更加短缺。大爱新闻邱凯文编译。医疗科技日新月异，瑞士呢有一项新的技术，就是要帮助截肢患者来恢复对于温度的感知。乌克兰士兵在战争中伤亡，截肢患者在复健师协助下，透过繁复的手续穿戴上义肢，希望加强行动力，恢复自主生活。Що після першого ранення встановився за неділю, що зараз я швидко встановився, все позаживало. Так що в своєму організмі я впевнений. 一步一步努力复健，截肢患者即使失去部分手脚，大脑仍会对失去的身体部分产生刺痛感，也就是患肢痛。科学家指出，这是因为神经重组后判定断肢部位异常，所以会传送痛觉讯号给大脑，导致患者感到已截去的部位依旧存在。如今透过瑞士开发的最新设备，能让断肢感受到冷暖，协助刺痛感消退，帮助病患展开新人生。Sì, questi esperimenti danno la speranza che possa uscire una protesi più avanzata, perché al momento le protesi che vengono fornite hanno un semplice movimento per l'apertura e la chiusura. La speranza è che con questi esperimenti arrivino delle protesi molto più avanzate. 意大利籍59岁的截肢患者指出，当他接受触觉实验时，原本困扰他的患肢刺痛感都暂时消失了。因此，他很期待下一步的发展，让义肢也能感受到冷暖，并恢复部分的触觉。We think that we could give people a better sense of embodiment of their hands, and maybe even give them the possibility to feel their loved one in a much more natural way.这是瑞士洛桑联邦理工学院透过患肢痛原理最新开发的穿戴式设备，无需植入身体，因此团队预计经过更多实验后将能很快普及。大爱新闻吴桂珍编译。基隆有一家书店，每个五六日呢是三天彻夜不打烊，老板呢欢迎民众午夜来看书，也希望能成为基隆在地最有灵魂的一间书店。今天休息，嘿，想说来这边走一走。挑高的空间，蓝色扶梯和浮标吊灯，清爽明亮的书店，洋溢幸福感。很不错，这个氛围，让人家很平静，很喜欢哈，很喜欢。靠近基隆港边街区，这间充满蓝色海洋意象的建书店。
今年四月开始，每周五六日三天，书店二十四小时彻夜不打烊。我们是希望可以在夜间的时候把门打开，让在地的读者是可以随时都可以有一个阅读的空间，一个文化的空间可以进来沉浸在里面。其实大家都很开心，因为他们都说晚上，因为很多其实下班也都是大概就八九点之后了，对，所以刚好他们下班之后也可以来参加这边的活动。周末夜晚，书店举办各种讲座和艺文活动，丰富基隆的夜晚。午夜十二点过后，书店则化身为来电客人的心灵休息站。店长就曾经接待过一位失忆乐手，结果他是一个 metal 乐手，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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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整整弹了一个晚上，然后一直到早上六点的时候呢，我送他离开。那我觉得这种感觉就很像啊，我们看过的深夜食堂的电影或是故事，能够和客人聊心。谈天，我觉得也是一件很特别的事情。我希望这间书店是可以打破同温层的，它不是我们同温层的书店，是所有人的书店。然后在市中心这个地方，只要推开这个木门走进来，它就是一个可以交流的空间。刚下班吗？是是是，所以带小孩特别会。对对对，想说市长有推荐我们这个书店设置小时，所以刚好带小朋友一起来看看书，刚好遇到小朋友的同学。建书店老板夫妇从小在基隆长大，打从心底热爱这座港都的多样风貌。他们希望透过书店，让更多人爱上基隆的美好风光。以上是今天的大爱夜安新闻，稍后邀请您继续收看《人间菩提》，我是李思萱，我们明天见，晚安。